嗨，城主大人，欢迎来到异世界。我异世界的生活可并不简单。首先，让我们来看看城主大人，请点击市政厅，选择升级选项，再点击升级按钮。哇，干得漂亮！这是什么声音？似乎是从城外传来的。城主大人，我们赶紧去看看。城主大人，我们需要首先让我们点击此处的英雄按钮，再点击编队选项，再点击配置按钮，然后将英雄拖动到指定位置。对，就是这样。接下来让我们继续。好的，不错，来完成最……哇哦，太棒了！好了，现在请点击这里的加号按钮，请选择一种士兵，点击确定按钮。干得漂亮！请选择一种士兵，点击确定按钮。非常好，请选择一种士兵，点击确定按钮。好了，士兵，哇哦，太，一切准备就绪。城主大人，战士们都气势高涨，发现目标。城主大人，再点击开始攻击按钮，选择一支要进攻的部队。报告城主大人，选中的部队已经出发，请耐心等待结果。恭喜城主大人，您的胜利已被记录在案。城主，选择一份最近的战报，如你所见，战报不仅可以反映。好了，现在城主大人，点击返回按钮，部队其中受到轻伤的士兵将会在回城后立即恢复为健康状态，而受到重伤的士兵则需要前往医院进行进一步的治疗。城主大人，我们也，这里就是我们的医院了，点击此处可以。接下来太好了，城主大人，城主大人，今天可惜的阿古利亚。諦めないでください。私はずっとあなた様のそばにいますから。首先，让我们点击，再点击其他按钮，选择英雄卡，点击使用按，点击任意处关闭，选择技能经验道具，点击使用最大数，点击使用按。好了，现在点击英雄按钮，选择英雄卡，点击分解按钮，选择一个技能，再次点击分解，点击确定按，获取技能成功。
ただで済まないわ。